在遙遠的史前時代，茂密的森林中住着一隻名叫小鹿的恐龍。小鹿有着明亮的綠色皮膚和一條長長的尾巴，是一隻溫和的植食性恐龍。它每天都充滿好奇地探索周圍的世界，森林的每個角落都留下了它小小的足跡。有一天，小鹿在嬉戲時偶然發現了一個閃閃發光的東西，好奇心驅使它靠近一看，那竟然是一顆巨大的神秘的蛋，蛋殼上散發着柔和的光芒，似乎蘊藏着某種神奇的力量。小鹿從未見過如此奇特的東西，它小心地將蛋帶回了自己的巢穴。小鹿把蛋放在柔軟的台線上，每天都悉心照料。它會用嫩葉為蛋遮擋陽光，用溫暖的泥土為它保溫，還會哼唱着輕柔的歌謠，仿佛在與蛋進行着無聲的對話。它對這顆蛋充滿了期待，想象着裡面會孵化出什麼樣的生物。時間一天天過去，蛋殼上出現了細微的裂紋，光芒也變得更加耀眼。終於在一個陽光明媚的早晨，蛋殼完全裂開了，一隻有着五彩繽紛羽毛的小恐龍破殼而出。它有着亮麗的色彩、輕盈的身姿和一雙閃閃發光的眼睛。小鹿驚呆了，它從未見過如此美麗的恐龍。小鹿給這隻小恐龍取名為小彩。小彩非常活潑好動，很快就和小鹿成了最好的朋友。他們一起在森林內探險，一起尋找美味的植物，一起避開兇猛的捕食者。小彩雖然體型嬌小，卻能輕盈地飛翔。它經常帶着小鹿在空中翱翔，讓小鹿體驗到從未有過的奇妙感覺。小鹿和小彩的友誼日益加深，他們分享食物，分享快樂，也分享彼此的恐懼。小鹿學會了如何去關愛和保護朋友，而小彩則讓小鹿的生活充滿了歡聲笑語和無限的驚喜。他們的友誼故事在史前森林中流傳，成為了所有恐龍們羨慕的佳話。就這樣，小鹿和小彩一起度過了許多美好的時光。他們的友誼如同史前森林中盛開的鮮花，美麗而堅忍，為這片古老的土地增添了無限的生機與活力。他們的故事也將永遠流傳下去，成為一段美好的傳奇。